哦，肥牛铺盖啊，这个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圆圈圈，你们也可以亲切的叫我圆圆。今天在家里实现肥牛自由啦，还有千层肚自由。这个锅再加点辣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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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哇塞塞，锅底这么辣，我就打油碟了。哇，直接上来我面前这个大的一大坨下去，它还没化冻呢。哦，裹上料，裹上料。哇！哎呀妈呀！这一口，哇，爽翻了！是不是？烫这个长的，啦啦啦，黑猫警长。但是我觉得这个辣椒是不是还没煮入味儿？我觉得一点都不辣。但是这个长条的肥牛没有短的这个嫩，一共点了整整5种不同的肥牛来吃：雪花肥牛卷、安格斯原切肥牛、普通肥牛、衡阳肥牛，还有个什么精品肥牛。我觉得很嫩好吃的这个是精致肥牛。你们喜欢吃肥牛吗？我把我的小元宝馋到了，他现在是疯狂的开始吃猫粮了。哟，这个整个肥牛铺盖有没有？肥牛铺盖啊，这个是。这个是真的好吃。他居然去偷吃那个生肉，不可以！千层肚高级高级，哇哦！你在这干嘛？你在这把那个肉顶着啊！笑死我了！这2个真的是吃火锅必点菜，好吗？必须要点的。我感觉我整个人都通透了，超爽。还有这种千层肚，黑的千层肚、白的千层肚，你们知道有啥区别吗？其实我不太清楚，反正都好吃，好吃就完事。我这样不蘸碟直接吃试试，我咋觉得不辣呢？这样就香很多了呀。那我加一点原汤试试。吃起来我会觉得这个黑的千层肚条切得更粗一点，但是我个人哈是偏爱千层肚大过于毛肚的，你们呢？你看加了原汤之后它就红红的了，舒舒服服。黑的整个嚼起来牛肚味会更香一点。肥牛当饭吃太爽了。其实我今天还有一道菜，我本来买的是那种，我以为是超大根的，就是可以抱着啃的那种，没想到收到还是蛮小的这个。我怀疑这个没写名字的，这个就是普通肥牛，它果然是最不好吃的。我很不喜欢那种咬不动的肥牛。哎呀，这一板你太着急了，急着被我吃呀！干嘛你一天天的？还好没站到我身上。哎呦，这还咋了？你自闭了？困了吧？困了吧？应该是困了啊！我可没有把它给馋坏啊！这个
普通肥牛真的是大卖大卖大卖。最后再来烫一家千层肚收尾。